嘉义夸口健康城，嘉义夸口健康城，医疗工会组不成，医疗工会组不成。其实我们这个医疗联合会里面，其实有全台湾从南到北11家的这个医疗相关产业的工会都聚集到这个地方，我们希望来去组成一个台湾医疗工会的联合会来帮我们全国的医疗人员争取权益但是非常可惜的是，虽然我们都依照工会法相关的规定去向嘉义市政府申请登记立案，但是嘉义市政府在去年12月我们登记成立以后过了这3个月都没有去核发工会的这个登记证书，那这已经远远超过了法定的1个月的期限所以说我们今天我们全台湾的各个的县市各个的职种各个的医院的工会伙伴聚集到这边来，就是希望我们嘉义市政府不要拖延不要打压我们台湾医疗工会联合会的成立，我们希望说我们嘉义市政府能够在这个历史定位上能够去促成我们全国的基层的医疗人员的这个团结权来让我们的医疗人员权益提升也能够去提升民众的这个医疗照护的品质所以说我们今天聚集到这一边希望说我们嘉义市政府能够给台湾医疗工会联合会尽速的登记法令来讲的话并没有规定我们登记在地方的时候必须要加上县市政府的名称所以在法令没有规定的情况下，我们应该有一个结社的自由、命名的自由。大家可以参考大法官释宪释字第479号，当时也就是大法官谕令内政部还有相关的县市政府，告诉他们说除非你法令有明确的规定，或者是在法律的命令上面有明确的规定，否则在团体名称的限制上面不可以横加的阻碍。那我们翻遍的法规，从来没有一个法规规定我们在工会如果登记工会联合组织登记在县市政府的时候，前面要加上嘉义市、高雄市、台北市等等的字样，所以我们认为这个事情已经是违反了法律，违反了宪法。在全台湾有426家医院，成立企业工会的却只有13家，那其他的话各类的医疗从业人员的产职业工会就只有9家，可见医疗从业人员对于自己的劳动权益并不是这么的清楚。我们就是要去成立一个合法的组织，去推广，去说明合理的劳工权益。再来，有些议题吵了10几20年从来都没有改善过，例如什么像护病比，到底为什么护病比吵了这么多年都还没有一个结论，然后也还没有改善，就是因为订这些条例的人都是一些官员，他根本就不是在第一线的工作人员，他根本不知道现实的状况是什么。所以我们要成立一个全国性的工会，让我们可以进到市政府、进到中央去修改这些法条，去告诉官员什么才是合理的劳动权益。工会法其实在民国100年的时候有做修正嘛，大家都知道对不对？工会法、劳资争议处理法、团体协约法，那这里面那时候有一个很大的特点，就是工会的名称其实就放弃了以登记地为主要的一个会名的一个依据改成是组织区域因为我们台湾医疗工会联合会的命名的这个完全符合法令的要求，那嘉义市政府的社会处不可以用这个法律上没有规定的这样事项，然后来妨碍我们的登记，这是我们要在这个地方要郑重的提出来啊。以上，那这是我们的陈情书，请处长接受，谢谢。好，我们一切依法办理，好不好？好，从头到尾，嘉义市政府对于贵会的名称，我们完全没有意见。但是为了我们在整个组织上面的组织区域的这个部分，我们希望能够标明组织区域，它才能够去区隔我们是地区型的联合型工会还是全国型的工会。
当然我说过了，其实这个争议并不是市长他能够解决的，因为在整个行政体系里面，我们就做出了这样子的一个行政处分。那我想这个大家要依照我们相关的行政程序一起来解决，而不是市长就可以解决这个行政的这样子。没有办法行政。首先我们第一个是嘉义市政府，在我们三个月之内，我们登记已经三个月了，我们公文出去到现在还没有获得一个正式的回函，所以我们也要向劳动部在这个部分向劳动部去诉愿。然后如果诉愿没有成功的话，我们也不惜走这个市县的这种路的这条路，让我们这个大法官呢好好的教育一下我们嘉义市政府如何遵守法令，然后如何遵守我们的医疗劳动人权。